反应的话是有两种化合反应的话是两种或两种以上的元素，是用化学变化所产生的化合物，所以把它们叫产生性物质。产生性物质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可以吧？你看到化学变化就是产生性物质，可以吧？好，它是氢气加氧气会变成水，所以它这个跟这两个有没有一样？是性物质了，可是这里面是有 H 跟 O，对吧？那镁呢？镁是 Mg 加氧气，是氧化镁是 MgO，就镁跟氧，对吧？好，现在碳去燃烧，这边二氧化碳，所以碳跟氧，对吧？对吧？好，可是看一下哦，什么叫化合？就很多变一个嘛，两个、三个变一个嘛，就这样可以吧？是多变一，分解就一个变两个，甚至三个嘛，一变多嘛，所以你要会看，这样可以吧？好几个变一个叫化合，就结合的意思啊，要把它接着讲。接下来是什么事情？这在哪里？在这里。分解哦，分解的意思是什么？就是一个变两个嘛，水变氢气加氧气，小数打比较难哦。NaHCO3 加热变碳酸钠 Na2CO3 加 H2O 加 CO2， 所以分解的话，一定出来一定是元素吗？不一定，有可能是化合物，这样可以吧？碳酸钙是 CaCO3， 加热是三角形，氧化钙、二氧化碳，它一定是元素吗？分解出来之后是不是有可能是化合物？这样可以吧？可以吗？可以吧？好，所以名词概念，他说，混合化是物理变化，它只是全部加在一起，还是有原来的特性，可以吧？它是不同比例，可以吗？那化合就难了，化学变化就不具有化合物就不具有原来的，可以吧？化合物是有两种以上，就两种原子，两种，对，以后知道元素就是原子，就两种不同原子，一定要固定比例，可以吗？像水 H2O， 就两个氢一个氧，二氧化碳是两个氧一个碳，这是有固定比例的，这样可以吧？可以吗？主题二。